你怎么又跟着我？睡觉。咱们刚刚不是说好了吗？你都听我的。我听你的，你说展平来之前去哪儿都带着我。我听话的。这个和我刚刚说的那个，哎，真是，哎呀，你。你骗我的对不对？好多人都骗我，他们说你走了，不想见到我，以后也不会再回来了。他们还说见过你，可是带我来找你的那些人，走着走着就都消失了。他们都骗我，你也骗我。我没有骗你，你就有。我真的没有骗你，我就是，我就是去隔壁房间拿被子，我真的没有骗你，真的。二嫂，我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想你也清楚吧。回京以后，跟二哥他们就不要多说了。你不就是以前把别人糟蹋了一遍，现在又想糟蹋一遍，还不想负责任吗？小姑子放心，荣公子傻，我也可以装傻。不是不是，天冷记得盖好被子。二嫂，你回来把话说清楚。会盖好被子的。我会给你盖好被子的。还不错，是吧？嗯。现在还不可以。喝酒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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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怕你走了，我不走，以后也不走吗？我想你，你想我吗？那我可不可以跟你一起睡？我刚才没听清楚，我答错了。你又骗我。我怎么又骗你了？可你刚刚说嗯。我那是一时没反应过来。算了。跟你也没什么。你现在还什么都不懂呢。
荣月，你相信我，贺九龄他一定能把你治好的。嗯。不过，你还得再等等。我找你，找了好久。对不起。没关系。你怎么这么好呀？如果你能再自私一点，再讨人厌一点，那我可能就没这么难过了。这一天天，一年年的，时间越久，我欠你的就越多。我到底什么时候才能还清啊？困了吧？走，咱们上床睡，地下凉。我渴了。好，我去给你倒茶啊。嗯。茶不好喝。那我去给你。啊。伙计，来壶热水。哎，好嘞。贺三公子，来的还挺快，走吧。幸好是在京郊，来得快。九龄，在吗？九龄，这是荣府的，接人来了。九龄。我进来了啊！贺九龄昨晚才传信，今早就来人了，还挺快。哎，哎，等一下！等什么等？荣公子这种烫手山芋，早扔早完事儿。荣公子，荣公子，有人来接你了。贺三公子，我家公子可是在这里。以后别叫你家公子出来祸祸人。一炷香以后，要么死，要么给我消失。贺九龄，贺九龄，给我出来！贺九龄，给我出来！你吵什么？贺九龄，出来，出来！贺九龄，大早上的吵什么吵？还想问你干什么呢？我现在火气大得很，你别惹我，给我出来！贺九龄，你再不出来，我进去了！别吵了！出来！听到没有？把门打开！公子，荣玉，你信不信我撕了你？